最初的敌人。我听说在这座森林的某处藏着一座沙漠森林。Chicky， 可以来帮忙了。我们来看一看力量提升。太棒了，真厉害！不是必杀技哦，也要注意对手的必杀技哦。加油！太棒了！太棒了，是必杀技耶！太棒了，是必杀技耶！沙漠森林到底在哪里呢？到下一个森林看看吧。第二个敌人，婆婆，看来你已经听说了沙漠森林的事了。太棒了，是必杀技耶！太棒了，是必杀技耶！婆婆，让我带你去沙漠森林吧。第三个敌人，这里到底是怎么了？连一根草、一棵树都没有。太棒了，是必杀技耶！婆婆，这就是你在寻找的沙漠森林。太棒了，是必杀技耶！太悲惨了，这么一来，昆虫跟精灵全都没法存活下去了。最后一个敌人，阿大，这座森林也是你搞出来的吗？太棒了，是必杀技耶！你以为是我创造这座森林的吗？太棒了！太棒了！太棒了，是必杀技耶！阿大，不要再做坏事了！给我记住！恭喜你，你是1级的甲虫王，可以到特别关卡对战哦。特别关卡，这是最后的对战了，加油！